我国昨天新增662起冠病确诊例，连续四天维持在1000起以下。每周感染增长率则微跌到 0.64， 另外再有四个人因为冠病并发症逝世。昨天通报的651起本土病例当中，638起属于社区传播，13起来自客工宿舍，其中106人是60岁及以上的年长者，12岁以下的确诊孩童则有62人。目前共有850人住院，在普通病房输氧的有142人，而在加护病房当中6个人情况不稳定，需要密切监测，共有还有47人病危，正在接受插管治疗。目前加护病房的整体使用率是 48%。 昨天因为冠病并发症逝世的四个人年龄介于81到97岁，他们生前也都患有其他潜在病症。另外，卫生部表示，早前两起初步确诊奥密克戎的输入型病例，国家公共卫生实验室在进行全基因组排序之后，确认两人感染了这种新型变种毒株。两人都已经接种疫苗，但是有咳嗽和喉咙沙哑的轻微症状。他们在这个月1号抵达新加坡之后就被隔离，并没有跟社区有过接触。此外，卫生部将从今天起停止发出冠病单日数据文告，但是每天晚上将在卫生部的网站更新最新的数据。卫生部也将继续通过媒体文告告知公众冠病的最新进展，例如奥密克戎病毒株的最新消息。